出来的来画，让人家看到哦，原来他画东西，来下面那个画出来的，他的成绩出来是这样的。所以它的白色的跟那个白一样颜色，你看不到啊。是啊，能够拍到他那支笔在出那个眉笔链那边啊，人家看到就哦，他在做东西，这边拍到吗？拍不到。没有，现在出问题啊！我要下看啊。